盲盒早餐店选到什么吃什么。好死的。哦，发，烦死了！我一个5连鞭，我还5年逼。还没亏。哈哈哈！是。啊，真香！何以解忧？你们谁先选？轮到我展示才华的时候到了。这个坏蛋，我不是什么好，但是也不坏呀。这个混蛋，我都是扶老来过马路的人，我是那种人吗？这个笨蛋，相比前2个，我宁愿做个迷人的小笨蛋。怎么是洋葱啊？快吃吧，你演的小笨蛋。这2个蛋平分秋色嘛，虽然我坏，但我不混了。坏的刚刚好啊！一个笨蛋，一个坏蛋，还不如我这个混蛋呢。不要羡慕哥，哥只是传说。你干什么？你说呢，小笨蛋？盲盒早餐店，把那个拿吃饭的。自己拿嘛。哎，杨老板，这么早啊？昨晚没睡觉吧？睡错了吧？赚了！啊，真香！哎呀。换一个。烦死了！万般皆是命，封建不由人呐。一人编辑的精选。预备，1、2、3。不对劲啊！糟了，走！啊，是不是我赢了？不是我赢了吗？赚什么是什么，闭嘴！咦，这什么？我先踩。不用就一边看着，我先来。哼，看我给你拿个好吃的。草根也能吃吗？少废话，闭嘴！活该，谁让你欺负我？好吃在这里。哦，鸡皮燕子，我最想吃了。口味这么重。
是个狠人，这才是好吃的。果然不出我所料。玩不过耍赖是吧？管吃完，你管我！连狗都在玩。吃饭了，来了。晚有饭没菜吗？今天起来有点晚，忘了买菜了。不是有这个吗？这个也不错。味道不错吧？没了。这早上的嘞，发生子。巧个屁呀！早餐嘞？阿珍不在，我们连个像样的早餐都没有。因为我早有准备。白米饭啊！格局打开好吧？看这是啥？这差不多。哎，给我留点。没有啊？别给我啊！嘿嘿，带甜味的辣椒酱，家人们尝过吗？来，给你们看看，这就是我们先研发出来的防贡椒辣椒酱。它采用的都是我们湖南衡阳衡东特产防贡椒。这种辣椒颜色金黄，口感脆嫩。工艺上我们加入了南瓜和蒜蓉，所以有一点点微甜的味道，辣味也非常的柔和，用来拌饭、炒菜都非常的不错。还不赶紧来一单试试？早啊！今天还有豆角油条啊，是啊，来碗光头不？一样啊。好嘞。来喽，光头粉啊，还有豆浆、油条之类的，自己拿啊。好嘞，阿正，给我来碗稀饭。好嘞。来一个麻芋可口。好，你先做，马上来啊。对，我要一碗米粉，2个蛋，一根油条，帮我多放点萝卜仔哟。哦，谢谢。好嘞，好嘞。来，正哥，好了。不是说多放点萝卜仔吗？怎么哦，这不够？这里有。来来来，榨菜管够。我们什么在不到，越给他专注摸上，越等到越伤心，永远得不到回答。到底他怎么想？应该继续再找吗？还是阿正，来点菜哟。好嘞。油条。哦，正准备给你拿嘞。让心情好好地放个假，当你我相信。美女们口味怎么样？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都辣椒好吃。那明天明天还得来啊。好嘞。从各方面的条件来说，有些废话真多。一个宝贝儿不还。幸福来的就是这么突然。切，看把你嘚瑟。老板，你稍等一下，我帮你试试水。不慌，还有一个。哎呀，还是阿正深明大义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大惊小怪。哎呦，我来。我也想低调啊。好真是哦。明天是啥？这
哥，我在空气下蛋了。你怎么知道我想吃鸡蛋呢？安排。要想菜的味道出得来，还得是要加上一勺我们家的香第4号多辣椒。拜拜，下完了。什么了？老天知道啊，谁赢谁先选。请听题：怎么让一只猪说不知道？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。什么时候变这么厉害了？你先选。这就对了。哟，还不错哦。本是同根生。我看你俩在骂我，哎，不管了。自信一点，把感觉2个字去掉。没猜错的话，你们俩是一起的吧？我来试试。老表，对不住了。关我什么事？盲盒早餐店嘞，选到什么吃什么。呀，今天改模式了。万般皆是命，丰俭不由人，扫码自己挑。20块钱吃到波士顿了，我去！给我来个，给我来个5块的。哎呀，我取中间值20的。好嘞，这边请。5块的这么少，20的还可以。 5块的选个鲍鱼粉。5块的都这么好，那我20的不更加？啊，这怎么回事？万般皆是命，丰俭不由人。哎，这个5块的估计没戏了。哎，亏了亏了。看咋的饭子。你干嘛？炖排骨汤。排骨不要总是拿来炖汤或者红烧了，今天教你一个简单又好吃的做法。看好，先将这不要钱的排骨砍成你自己喜欢的样子。你倒是用点力呀，大哥！看我干嘛？腌味。葱姜水膏里头来一丢丢盐、鸡粉、胡椒一点点、蚝油、生抽。最后来一点油，然后呢，来腌10分钟，切了没掉。排骨腌好了，用
们给它装出来，姜蒜末搞里头，吃得了特别辣的朋友，来点小米椒，剁椒蒸排骨，怎么少得了我们家4号多辣椒？咦，润润的不好，最后来上几粒我们家的牛羊豆豉，水开，放进去再20分钟。师傅，时间到了，打开呀，撒上迷人的小葱花，配上。真香！很好吃，以后我就这样做。粉来喽，来慢用啊！谢谢。好，马上。老板，哎，给我来碗粉吧。好嘞。对，哎，这什么饭？排骨粉。好，加一碗。好嘞。来喽，来2位，久等了啊！老板，我的粉呢？你的好了，来美女，这是你的粉。这个拿回来，好了，拿过来。哦，马上。老板，你要的辣椒。来，有。我来点。好嘞。哎呀，天天关着我生意。哎呀，马上买单。你那个4块钱，老板。哎，大哥，好久不见，大哥，吃早餐没有？这碗粉很好吃的。阿正，给我大哥3碗排骨粉。哦，好，大哥，你的粉。谢谢啊。尝一下这个粉，好吧？怎么样，大哥？味道怎么样？可以是吧？你慢慢吃，我去上个厕所啊。老板，厕所是不是有后门呢？是啊，我们这边到处可以走的。又被坑了。盲盒餐厅开业喽！广西美食，阿正，广西美食，这肯定是我们见过的东西。哎，老六，解放！阿正，咦，哎呀，要啥嘛？这我兄弟开的，随便选。四川美食，来给你。不会又是花椒吧？有可能是重庆小面哦，有可能。那我搏一下，阿正，四川美食。真的是重庆小面。没吃过。真香！哎呀，阿正，我广东美食，我湖南美食啊。来2位慢用。来看看我的广东美食。白干鸡。臭豆腐。万般皆是命。鸡萝卜和馒头就是般配。你错了，萝卜配蛋炒饭更有品味。2个都错了，萝卜配粥才是绝配。馒头才是绝配，蛋炒饭的绝配，懂吗？馒头。就是蛋炒饭配。为什么我们湖南人都喜欢吃笋？因为这个竹笋是大自然的馈赠，都是山里面自然生长的。这一种鲜鲜嫩嫩的竹笋尖，用来炒肉真的是好吃到停不下来。做法也超级简单，把五花肉煸出油，放蒜，再下洗好的糯米笋尖、青红辣椒、少许盐、生抽、蚝油，快速的翻炒1分钟，最后放上一点鸡精、蒜苗叶就可以出锅了，鲜嫩脆爽，太香了！哇，拜拜，下班的喽！盲盒早餐店今天免费哦！哎，大姐啊，开业啊！哎，是啊，不是免费来个20，来个20。那我拿个50的。陈哥，我也来一个。解放！
万般皆是命，丰俭不由人。免费的你还想怎么样？烦死了！要你捡便宜，看我的！哇，好大，这有鸡翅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看我的！好大，盲盒早餐店。哦，你们老子挖车了，自己选。发！谁有对我了？你还可以。看了，果然有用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万般皆是命。南方人的蘸料：小米辣、蒜末、香菜、辣椒面、芝麻，淋上热油，蚝油、生抽、香醋，搅拌均匀。好鲜啊！北方人的蘸料：香菜末、腐乳，1小芝麻酱、2小芝麻酱、3小芝麻酱。我们的蘸料：蒜末1勺彩椒酱，再来1勺彩椒酱，油泼辣子、香菜，淋上热油，搅拌。就是这个味。香香辣辣的，真好吃。哎呀，朋友，你咋又没胃口了？你这样的话，那不如来试试咱们家的彩椒酱吧，吃起来香香辣辣，特别开胃。我就不信你不多吃2饭，毕竟都卖了80多万单了，这么多朋友替你尝过，你就放心大胆去拍。你可以用来拌饭、拌面、加馒头、蒸菜或者做蘸料，吃法那是多种多样。相信白们的一定要来上那么一单。盲盒早餐店喽！我拿50的，哦，不止生气，简单吃一点。阿正，万般皆是命。让你帮他。来个5块的。抢我台词。烦死了！5块钱才有好的。阿正，万般皆是命。盲盒早餐店，选到什么吃什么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万般皆是命，自己选。今天赚了。10块就这个。到齐啊，等下把东西搬一下。好的。工资1800，简简单单吃一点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工资2800，简简单单吃一点。烦
死了。千年金甲岭，一生萝卜情。大家现在所看到的这个区域是我们的地域保护区，我们浅绿色的是萝卜种植区，深绿色的是核心种植区。金甲岭萝卜国家农产品、地理性标志产品，独特的自然生态环境，加上特定的生产方式，成就了金甲岭萝卜。这就是金甲岭的萝卜做出来的鸡萝卜。你们听这个声音，嘎嘣脆，香香辣辣的，拿来拌个粥啊，吃个面条什么的，简直不要太好吃。而且现在是吃萝卜的最佳季节，喜欢的朋友们左下角来一单试一下。盲盒早餐店，哦，生意不错啊，这个。哦，自己选啊，价格在上面，选了什么吃什么。你买单我选个20的哦。不止申请，还选50的。啊，好激动啊！哇，这么大个肥肠，我怎么吃得完呀？小毛他妈操！嘿，没亏。啊，真香！你们俩都是好的，我的肯定也不错。这才是传说中的螺蛳粉。你们这个都不算什么，还是得看我50的。好的，万般皆是命。好了，一个人在这里闷闷不乐的。我想我外婆啊，想吃她做的猪油拌饭。确实，每个人的童年都有着难忘的回忆。外婆不在了，真的天天给你做份猪油拌饭。走，把洗干净的柏油冷水下锅。告诉你啊，这样把水分用大火熬干，就开始出油了。这样熬出来的猪油啊，怎么放都不会坏。熬得差不多的时候，我们来点香料，放点姜，放点葱，这样熬出来的猪油就会更香哦。来看看这个油渣已经微微发黄了，我们现在关小火，再熬一下 ，OK 了。好香啊，是吧？来毛，可以了，把坛子拿过来。好嘞，好嘞。给我你带着微笑的嘴角和眼眸啊，郑哥真的好香啊！给我你灿烂无比的初春是不是你外婆的味道啊？给我你未经雕琢的天真。慢点吃啊！还有，下次想吃什么，郑哥再给你做。老板，解开！万般皆是命，丰俭不由人，自己啊！诶，这个好玩。狭路相逢。狭路相逢。咦，百转千回。您的大肠。老板，我的是大蟹8块。大蟹8块。哇！开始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你买单哦。盲盒早餐店。天天不是这个就是那个，早点走。饺子。嘿，雕兄，这么早就来啦？他选的几块的？不晓得。那我们选5块10块的。好。
阿正，你怎么这么麻呀？没啥说的话，那应该是四川美食包子饺子吧？良心。看我的，哎，几把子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有病！你才有病呢！你的早餐店开不下去。看的，哇，鸡蛋放石头说的就是你。今天全是海里的，你们全是谁呀？老表呢？男人嘛，总有几天不舒服啊。哦，规矩我都懂，你们先来。懂事，那我先来。交给你了。咦，托你的福。那我也不客气啊。缘分啊，小是小了点，但是我比你多呀。我的兵大。终于到我了。嘿嘿，海里的。你确定这是海里的吗？海虾米来了吗，老大？你要吃啥？海人面。少点东西。来的你不要这么紧张啊！我不紧张的。你看着我干嘛？你先去。哎呦我的妈！咦，这难道是传说中的新手大夫？你说的没错。要不你休息一下？咦，肉都没有。到我了吧？叶之环，新来的惊喜。你们好，官民。朋友，最近是不是吃饭没胃口？不妨试试这个，这是我们家的梅干菜，原料选用的是雪里红菜叶，3蒸3晒，传统制作方式，用它拌饭、夹馒头、蒸肉都很不错的。想吃的朋友左下角直接拍啊！